高温天气逐渐降下来，但是大 S 和具俊晔的感情却在持续加温。大 S 和具俊晔的是随着具俊晔定居台湾而落下帷幕，两个人也正式开启了幸福的婚姻生活。二十年不见，突然就宣布结婚，因此大家也十分好奇他们的生活是怎样的呢？ 尤其两个人还是不同的国籍，文化差异还是很大的。具俊晔究竟能不能在新环境和新的家人和谐相处呢？具俊晔在被记者问到准备在台湾待到什么时候时，回应：“我已经结婚了，会在这里度过结婚生活。如果没事的话就会待在这里，有事情才会回韩国。”种种的做法不光打动了大 S 母亲，也打动了网友们。 让网友们渐渐的对他改观，逐渐开始祝福两人来之不易的幸福。大 S 妈妈是怎么形容具俊烨的？八月十五日，小 S 和 S 妈家在接受采访的时候，就向大众透露了一些和新女婿的相处细节，并且对具俊烨大加赞赏。与之前具俊烨和大 S 刚刚宣布结婚的时候的表现完全不同，S 妈对具俊烨的态度已经发生了大的转变。 y 斯妈更是直接当着媒体记者的面夸奖鞠婧祎人很 nice，最主要的是情绪稳定，一见面感觉就是一家人。y 斯妈对鞠俊烨的评价可以说是相当高了。之前对他们二人结婚仪式那要生气，相比应该是那个时候对鞠俊烨还不了解，也没见过面，不知道对方是个什么样的人。 结婚了一见面才发现，巨君爷给人的感觉还不错，并且经过几个月的相处，逐渐也感受到巨君爷的真实状态。Yes 妈还主要强调了情绪稳定，估计这个特点正是前女士汪小菲所没有的，但也正是 Yes 妈比较看重的一点，可见 Yes 妈对君爷还是比较满意的。 徐妈是这样子说的，她非常非常 nice，然后非常的性格稳定，她的脾气就是非常的稳定的哪一种，跟我们在一起也是非常的紧密，而且一见面就像是一家人。徐妈她一天到晚被我们说成神经病，然后她真的很好玩，她妈他极小也是、yes, 神经病的时候还会说妈妈对不起，神经病。 S 大 S 也曾在节目中吐槽王小飞很多时候不能控制自己的情绪，这点让他不能忍受。说实话，巨君晔对于大 S 来说真的很重要，虽然大 S 很少表现出来。善顿之后恩爱如期看来大 S 真的是找到了人。接受主持人采访时，巨君晔不止一次对着镜头向大 S 表达爱意，声称大 S 是最棒的妻子。 能够娶到她，感觉自己上辈子一定拯救了世界。这一通甜言蜜语，谁听了都会满心欢喜。小 S 也在旁边插话：“程姐夫真的很有摸，虽然我们语言不通，但是开的玩笑他都能听懂，可能就是一家人的默契之处吧，也是命中注定的缘本。”小 S 向来爱开玩笑，还好去君夜能感受到小 S 的古灵精怪的美丽。 但是具俊晔经常也会有招架不住爱闹腾的小 S 的时候，S 妈还透露了具俊晔特别搞笑的一面。每次小 S 跟杰弗开玩笑，具俊晔都会先对自己说一声“妈妈对不起”，然后再骂小 S 是神经病。不得不说，具俊晔真的太可爱了，骂人都那么有礼貌。其实很明显，他是在照顾 S 妈的想法，毕竟小 S 可是 S 妈的亲女儿。 说到这里，Yes 吗？还情不自禁地笑起来了，似乎是想到了当时的场景，被具君晔可爱到了。不得不说，能让曾经讨厌自己的岳母认可自己，到现在对自己赞不绝口，可见巨君晔不止也是下了不少功夫。真心带真心，才能能有好的评价。 看得出来大，来大。Yes，妈妈对具俊夜现在可以说是很满意，才会在节目中毫不掩饰的夸赞。一提到具俊夜就滔滔不绝，面带笑容。 具俊越和大 S 结婚之后，两个人是有在一起好好过日子的。而且从 S 妈和小 S 的态度来看，具俊越这个新女婿也特别让他们满意。大 S 虽然当初的决定显得有些冲动，但是现在看来，他和具俊越结婚是正确的选择。不仅自己收获了爱情，还让家人也特别开心。一家人在一起其乐融融，就是最幸福的。 别的不说，就看巨俊也为了大 S 定居台湾这个事情，就没几个男人能做到，可见巨君也对大 S 的真心。而且多次在公开场合夸赞大 S 是个好女人，真是天后了。另一方面，大 S 也在帮巨君也积极融入这边，包括工作和生活，看得出来两个人有努力变好。嘱咐他们。 近日，有人 p 除出具俊带大 S 儿女去海边游玩的照片，气氛很是欢乐，不由让人猜测具俊烨这时已经获得大 S 孩子的认可了。具俊烨在这里陪孩子们出去玩，培养他们的感情。照片中，具俊烨一脸慈父般的笑容，很是温柔耐心的陪着孩子一起玩沙子，还时不时和孩子说说笑笑，关系很是温馨融洽。 从照片中并没有发现大爷鼠的身影，证明巨君爷是独立和孩子一起玩耍。孩子们能开开心心的和巨俊爷待在一个空间，关系还很亲密，这说明孩子们已经认可巨俊爷。不得不说，巨君爷爷是很用心，只花了几个月的时间就能让孩子接纳他，这足见他对大爷鼠的感情很深，才会如此费尽心思跟大爷鼠孩子相处。 我们我们都知道，大爷看中的是他这一对孩子换来的名。所以，如果巨君叶想和大爷过上长久甜蜜的生活，就必须得到月月和八月的认可。如今，迪巨君叶事业再次翻红，和大爷的感情也是愈发浓烈。希望两人能够永远这样，永远快乐。现在，大爷和巨君叶的事业越来越好，反观王小飞和张莹莹的生活就不是很如意了。 近期张英莹开始进行直播，连发六条视频对直播进行预热。但是到了直播正式开始时，效果并不理想。直播间里的人数不少，但是没有一个网友下单，反而全是嘲讽张莹莹的，言语特别不雅。有的评论更是对张莹莹人身攻击。在直播开始不久，张莹莹坚持不住，关闭了直播键。 张莹颖在下播之后，对网友解释是因为网络的原因被迫下播。网友等了好久都不见张莹颖再次直播。当天晚上，网友就见张莹颖删除了关于直播预热的六条视频。前不久，王小飞不是还在直播中，因为网络信号不好，又是砸桌子又是骂人，他的助理害怕封号，被迫关闭了直播。这件事情也是闹得人尽皆知。 现在看来，与具俊烨相比，张英英的事业可谓用惨淡来形容。不知道汪小菲有没有后悔和大 S 离婚呢？但是不论如何，汪小菲与张英英的口碑已经崩塌，想要翻身可能会很难。大 S 和具俊烨他们一家人现在过得非常幸福。大 S 选择与具俊烨在一起这个决定并没错，大家觉得是不是呢？欢迎留言评论探讨，别忘了长按点赞支持一下哟。